以说你想见我，就是为了给我送这个？是，但是他不知道，我没跟他说。那跟你来的那个小姑娘也不知道？不知道。也就是说这件事儿，就是你知我知。上面呢？天花板再往上是天，是地。严总的意思我明白，除了你知我知，还有天知地知。但是严总，天和地是不会说话的。人在做，天在看。严总，您这句话的意思徐总，我想你应该知道啊，我过去是在银行工作，我见过钱，我见过很多很多的钱，可是我对不是我的钱不感兴趣。严总，这些钱它属于您的。哎呀，看来我是没有表述清楚是吧？徐总啊，把这拉链拉起来，拎上这个提包，哪儿来哪儿去。严总，我觉得，看来你是没听懂我的意思。齐老板，送客人呢。那你是要跟别人一起收藏吗？没有，我个人收藏，绝对是个人收藏。我太明白了，文物收藏这东西，私密性讲究。是吧？那再加50万，这算下来，你这可是1分钱都没得赚了。不，我是这么看，拍卖行业它就是个服务行业，是吧？客户满意，我就满意。再者说，我现在最关心的是能不能继续为领导提供好服务，这是头等大事。哎呦，荣平，你这张嘴啊，你。不过这个提议我还是觉得有点奇怪啊，想不明白。你看，你是个生意人，生意人就是不断的生出主意的人。严总，生意人是不是又叫商人啊？商人什么意思？商人就是凡事都可以商量的人。哎呦，哎，这个说法有意思。好，那这么说，你是有什么事儿要跟我商量了？您看这个香水河股份有限公司，他们那边消息可是够灵通的你。没有，也是听说了啊。我是通过咱们这次活动啊，得出了一个经验，也是一个教训。您看啊，我给您汇报一下，拍卖活动不宜搞人海战术，2家以上非乱了套不可，免不了磕磕碰碰的。所以我想，香水河那块地，您能不能就让我们3D 公司独立来操作？我保证啊，干净利落。我先出这个数，在您这儿挂个号，您看行？这数。仲平啊，哎，咱还是一单归一单吧，别给弄搅和了。行，我听您的。另外我想跟齐老板商量，能不能再进1-2件稍大点的东西。啊，价由他来定，定完之后我跟他一处理就完了。哎呀，你就不能让你自个儿闲一阵子吗？啊，那么着急干嘛呀？您不知道，我最近不是在跟齐老板学习收藏吗？哎呀，学了收藏之后，这心情就完全不一样了。你不能惦记那东西啊，你要惦记那东西，完了你就放不下那心了。什么东西在你心里边都跟百爪挠心似的，受不了。您不理解。理解。但是不管怎么着，还是先放一放吧。啊，等把这件事情处理好了之后，咱们再谈下一件。好，您就是这么稳重。那您得答应我一个小小的要求。又有什么要求？您跟齐老板说说，那1-2件东西来了之后，得给我收藏好喽。您不能轻易让它示人啊，更不能另找买家。我可知道这东西啊，别人要看上了，要比我还喜欢，那动了心就麻烦大了。哎，不怕贼偷，就怕贼惦记啊。就这个呀？啊，那这个你可以自个儿跟他说呀。那哪成啊？咱不能越级呀。您是他小姨子啊，不是他是您小姨子。不好意思。好嘞，来一茶代酒。好，一茶代酒。感谢。您就是这么善解人意。抖音、